snows. Good morning, Mr. Cool. Sunny day in Nihilist City on 17 degrees.在这个城市里，由于科技发达，物质上的享受已经成了每个人生活上的必需品。现在的生活虽然过得很好，但总觉得少了点什么，没有情感，没有色彩，没有温度。 这是我当初选择的城市，在这里，活着不需要目标，不需要节奏，不需要沟通，要的只是冰冷的自己。久了太久，也会忘了自己当初为了什么出发。 新的一天，依旧同样的节奏，机械般的生活。食物虽然美味，但是咽下去的是一成不变的感觉。 喂，妈，我想回家。当初的懵懂和叛逆，得到的只是今天的空虚和遗憾。这次。
我决定勇敢面对，重新踏上回家路。这里没有大城市般繁华，但却处处洋溢着蓬勃生气和热情。纵然时代变迁，心依旧依然能和睦共处着。我想，这就是这岛能够屹立不倒的秘密。无论科技有多先进，它始终代替不了当下最真实的情感与生命。这里的文化与古迹是生命的传承和最佳写照。我终于知道我追求的是什么了。妈，我回来了。我的小岛保存着最好的秘密。我怀念的最真实的是童年回忆，家人，味道，温暖，生命。